好，它大概只有这么大一点。剩下这个应该是说明书啊之类的。这里边是带的是家用充电头，就是我们在车上的时候，通常都是如果不开逆变器啊，我们就会用这个车载点烟器的接口，12伏。那它比较适合车上用，家庭用嘛也可以。我的天，这里堆是啥东西？我们先放起来这堆。小巧便捷，说明书在那个里边呢。行，我先把它塞到它盒子里去。好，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纸箱这些全丢掉了啊，因为我们原本要用这个东西。我看这个鞋呢，啊，好，这是这两个，这个是我们的手机壳，因为我们手机壳掉地磕坏了，所以给它换个手机壳。那个手机壳还没用多长时间呢，就已经磕碎了。退休。好，换新。这次我们换了个质感的，换了个皮的哈。这个也不是说退休了，这个硅胶的我们可以留着，可以。万一那个也磕的比这个还坏的话，我们可以替换这个。这个的红要正一点，而且手感要好一些，皮子的。好，我们再热吃的，这两个已经热了，拿出来。排骨，2分半可以。这是小包包装它的。比如说你缺氧很厉害、很严重，你需要出去活动的话，这个小包包你可以把它背着，直接到外边去活动都没问题。看充电口在哪儿？我们来试试我们今天这个大灯啊，因为今天白天没有机会试。好，好，是吧？你先夹。看，这是我们的日间行车灯，所以开大灯它会自动灭。它是设计的是右低左高，不是左低右高。我再看一下，它那个前面是齐的嘛？你看，前面那条线是，对，前面那条线是齐的。然后看一下远光。远光就可以射很远了，因为前面这儿有个做遮挡，你看后边，最后边那堵墙都白了。远光，这是近光啊，这是近光，这近光，看不出来，要到远的地方，要打在墙上那种感觉才。在里边，它这个总成原来大同有的自带总成啊，我是调的是最低，你看还可以再往低调。哎，要调低点。你看这是高，它本身就高，这是最高。往低调，近光就要低，它关键看底下的嘛。太低了。可以。对，我一般都是放在这个档上。这回亮了吗？没调高，灯调的是低的。可以哦，这个日间行车灯是比较亮的。这样看就跟小车的灯是一样的嘛。今天因为回来晚了呀，现在已经9点钟了，我们才开始吃晚饭。劳累的一天，很辛苦，今天跑的，在外边吃，今天外边还有点风。来，对，昨天都没风。你这又在这混北方人？现在变成北方人了，一直都北方人。胡哥来尝尝，第一次见到了他这个装备。这是我在北京炖好的，带过来的。对，回到挺好吃的。姐就炖的那个金头巴脑，啪掉地上打碎了。就这锅呀，还没用呢，一次没用。你的那个打的稀巴烂啊！他吃这个调的面，吃这个萝卜，水萝卜可好吃了。这下面萝卜是甜的啊。哦，还有是黄瓜。黄瓜还有甜口的萝卜，特别甜。都一样。
我不要。吃完饭回到车上，今天给奥斯卡找那个洗澡地方没有找到。晚上我们吃完饭就车里边现在21度，把柴暖打开吹到25、6度的时候啊，我来给他亲自洗，顺便我也洗一个，再洗个衣服，好不好看？洗也没事。哎呀，先放在哪儿吧？先放这儿吧啊，新洗没事儿。因为给他洗完澡之后，我也浑身健的差不多了，所以我也得洗澡了。趁现在车还没暖，我们先把衣服脱下来洗了。等会儿给奥斯卡洗完，衣服也差不多洗完了。洗衣球，这个洗衣球其实味道还很好的。好，开始，先把衣服洗了。裤带把明天要穿的衣服已经全部拿出来了，正好要换一条新的秋裤。哎，这个是怎么回事？车里边已经有26度了，26度，可以洗澡了吧？卡肚子。好，进去待着。香皂先拿过来，咱们先把身上淋湿了啊，别动。好。身上先弄湿了再打沫子，这回得洗2遍至少，知道吧？这都黑了，至少2遍。我们来打泡沫啊！你看你身上这个脏的，泡沫都打不起来，这一遍泡沫估计是白打了。这块香皂真的快要用完了，只那么一点点了。估计最多就是够洗个这1、2次了。啊，别动！大小水都不行是吧？啊！哎呀，第一遍根本不起沫子呀！不过这个用宠物的这个香皂洗啊，它原本的沫子也会沫子量会比较小，比那个浴液那些宠物专用浴液要小了很多。但是这个香皂呢，对宠物会好一点。看又变小一点，这次估计用着咱们这次就用完了，看下次洗澡还得再去买了就。而且它现在这个毛啊有点长了，所以更要费一些肥皂，不好洗还。也就是这一次了，我们把它全蹭完吧，我看怎么样？别动，别动，嘴跟前的毛还得洗啊。这个肥皂没有关系，它舔了吃了也没事儿，所以就不用阻止它舔，它想怎么样就怎么样。哎，为了奖励你没有乱抖毛，怎么样？来，这皮，小手，对，别下去，擦一下我们就完事儿了。过来，毛巾还得再扭一次，因为脚都比较湿。这个看一挤全是水。哎呀，我们的衣服洗完了，噔，刚刚好，给你也洗完了，衣服也洗完了，好，可以出来了。但是你得待这个这儿待着，对，在这个垫垫上待着。好，垫垫上待着啊！我去找吹风机。好，我们来吹风了。哎呀，这个灯有点看不清啊。好。
快就吹干了。毛长了就不好梳了，这个狗，不如短毛的时候好洗好梳。但是我们现在又不能给它把毛剪了，因为它现在正在需要用这些毛来抗寒。你这天蝎又该给你拔毛了。这回这片绒应该还可以哈，你看还挺厚的一片小毡，你闻，是不是你的？点点头。后边毛多了，收集这个东西就容易了。奥斯卡已经有一大堆了，为了让它保持湿度，只能待到这种密封袋里，不然的话到时候全干了。你的完成了，下面该我去洗澡了。每次给它洗完澡之后，我就要到洗澡时间了。还好我们的衣服已经洗完干了，不，洗完了。把衣服晾完，我就去洗澡。趁着这个车里边很干燥，赶快用衣服给这个车里边加湿。好，衣服晾起来，我们去洗澡。洗完以后再洗浴室。